欢迎收看6小时的财经快讯。首先是去中心化加密货币以太坊的拟议 ETF 将不会进行股权质押，这可能对以太坊区块链有利，但对 ETF 产品本身不利。让我们关注 SpaceX 发射了一批用于美国新情报网络的操作间谍卫星，该网络旨在大幅提升美国的太空监视能力，这是今年计划的多次部署中的首次。让我们关注美国司法部和一群州将以违反反垄断法为由起诉 Live Nation Entertainment， 并可能寻求包括拆分公司在内的救济措施。下面这条，拜登政府重申支持美联储独立性，回应特朗普计划加强对货币政策的控制。白宫经济顾问委员会强调了历史证据，表明受政治家左右的央行对经济不利，而独立央行更能控制通胀。下面这条 ，NVIDIA 需求强劲，供应不足，预计未来1年需求将继续超过供应，超出预期的1季度财报后，股价上涨。下面这条，中国下调人民币对美元中间价，使其触及自1月以来最低水平，表明政策制定者允许有管理汇率逐步贬值。接下来，迪士尼将持有的印媒公司少数股权出售给塔塔集团，以便专注于其印度子公司与安巴尼传媒部门的合并。交易将塔塔 Play 有限公司估值约10亿美元。接下来这条，英伟达公布强劲业绩提振美股期货，因其收益强调了对人工智能的乐观情绪。英伟达宣布季度收入将达到280亿美元，并宣布10:1的股票拆分和将季度股息提高 150%。亚洲半导体制造商指数攀升至2021年2月以来的最高水平。追踪英伟达业绩。下一条，微软与阿联酋支持的 AI 公司 G42 达成一项备受瞩目的协议，可能会涉及敏感芯片和工具的转移，引发美国共和党众议员对国家安全影响的担忧。该协议第2阶段可能包括 AI 技术关键组件，如模型权重的出口。微软表示已采取措施保护技术，但这些措施尚未公开。一些美国立法者质疑其是否足够。接下来，韩国推出190亿美元芯片产业补贴计划，以支持三星和 SK 海力士等公司在激烈的竞争中保持领先地位。接下来这条，美国各地正在尝试规范在招聘、住房和医疗决策中发挥潜在作用的人工智能程序，但由于民权团体和科技行业以及对该技术了解甚少的立法者的反对，目前只有一项法案获得通过。科罗拉多州州长贾里德·波利斯在犹豫后于周五签署了该法案。接下来，索尼专注于在电影、动画和视频游戏等创意领域发展，推动令人感动的体验。公司通过技术赋能创意专业人士，强调创意过程本身，而非传统电子产品。下面这条，印度卢比顶尖预测家预测到年底将创下新低，违背了7年来首次上涨的共识预期。让我们关注意大利能源巨头埃尼集团正在考虑出售其 Anilife 生物精炼部门 20% 的股份，此前已收到潜在竞购者的兴趣表示。最后一条是，内地股市表现落后香港同行，因人民币贬值拖累前景，汇率锚定机制使得港股受到青睐，因可免受美联储持续加息的负面影响。以上是过去6小时的财经快讯，我们6小时后见。